有没有啥想吃的啊？舅舅现在在家里地位老高了，什么事都我说了算。你舅妈连个屁都不敢放，我告诉你。以后你就是想吃啥你就跟我说就行了。最近舅舅买了个游艇，改天带你去海上去旅游一圈啊。你在这干啥呢？舅舅，你快醒醒啊！快醒醒，起来继续吹呀！舅舅是老司机，专治吹牛逼。爸爸也别怕，马上治好你。耶！放心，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我就将吹牛逼进行到底。爸爸。